友们，看一下我们这前后各保新机上盆的微盆景，每一颗都活了哈，几乎没有死亡的。好多朋友就有疑问，咱们种的时候结的光秃秃的，上面枝也没留，下面根儿也没有，为什么会出芽？这都是三彩的桩，只要离开土壤以后，它毛细根几分钟就死亡了。所以上盆的时候必须要解完，上面的枝也不要留，留了枝反而有副作用，它要失枝。种的土我们全是风化土哈，风化土自带生根效果哈，通风走水又快。然后我们种之前要把它清洗干净，这生桩泡的就是多菌灵生根水，还有就是伤口解过的地方一定要涂上伤口愈合剂，几天功夫全。